2024年益顺基金会结业式开始。尊敬的法师们好，大家好。益顺基金会很感恩开仁法师、圆波法师、长慈法师、圆悟法师和冠藏法师，在这7天的佛法度假，为大家教授应顺导师福慧随身书中的文章，以及回答学员们的提问。我们也很感恩周德正教授和陈玉明教授分享人运长老正觉之音文集的心得。现在请开仁法师为大家开始。这位法师、这位学员，大家好啊！那时间很快哈，真的是太夸张了。那没有几天就一个礼拜就过去了。那我在上课的时候，因为我们有谈到那个观察我们五蕴身心啊，就是一起生命啊，就是生跟灭的观察。然后我自己今天早上啊，就想到我们这个课程也算是现在7天前我们升起来了，现在今天待会就要灭去了啊，这个法的生灭啊。那如果我们啊，就是经常保有这一种觉察力呢，我们在这过程里面，虽然不得不生了，不得不住，不得不异，不得不灭啊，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收获了很多善根福慧之粮啊，所以虽然是有生必有死，但是在这个无始轮回当中，如果能够有耐心的啊，能够精进鞭策自己，累积善根福慧之粮啊，我们总有解脱的实现啊。所以这个我想，这是学佛的意义。那我刚才稍微想，我们这一次的普惠随身书的这个介绍啊，内容还真的那个概括面还蛮广的啊，从谈修学佛法的次第，然后谈这个财富观，然后怎么运用在生活上，啊，还有谈到这个生苦辛苦，也有谈到这个佛教的一些容易让人家产生的误解，然后还有谈到吃素啊、慈悲啊这一些观念，所以我觉得涵盖面还真的是蛮广的哈。那导师的文字啊，虽然是浅显易懂啊，在这些短篇当中，但是有很多我们很久没有看这些文章的，不管是法师跟居士啊，都有提到就是能够在这个一个礼拜内呢，让我们温故知新，真的好像在这个炎热的夏天呐，有阵阵的清凉的法雨的感觉啊，所以非常，我自己重读也非常法喜啊，所以也很希望我们能够再接再厉啊，因为我们这一个佛法度假结束之后呢，我们后面还有这个福缘的三尊菩萨还要继续上后续的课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这个后面的课啊继续学习哈，因为最近大家不晓得有没有看到那个国际新闻啊？那在印尼打羽毛球的这个选手啊，17岁而已啊，突然暴毙倒地就死了，在现场啊，才17岁而已啊，所以我看了之后也觉得生命真的是蛮无常的啊，因为我们能够现在还很健康，正念分明，能够修学，应该多多珍惜啊！那最后祝福大家继续向前啊，把佛法用在生活上啊！好，谢谢大家。谢谢开仁法师的开示。现在请长慈法师为大家开示。诸位法师，诸位在家菩萨，大家好。时间过得很快，7天。刚刚我们看老师说有点夸张，就是 shocked 哦，就是一下子就过去了。那确实不只是7天一下子就过去，我们这一期的生命也很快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时时记得，就是佛法难闻，人生难得。
那我们得的人，虽然又能够遭遇到佛法哦，那希望大家都能够珍惜这个因缘，然后认真看待这一件事情。在这边在讲提示大家这一个故事啦，哦，就是我们的人生呢，就像一个盲眼的乌龟啊。哦然后，还特别是能够听闻到佛法，就是在大海茫茫大海当中呢，头浮起来，然后刚好有一根木头，有一个洞，然后就刚好头放进去，那个几率非常非常的困难哦。那我们的这个人生难得也是，特别是佛法难闻，更是如是。那大家都很，又有很多法友都很，就是在乎说，哎，佛法应该要怎么样去实践哦，然后怎么样能够让自己的这一个生活能够过得更祥和，然后这个跟其他人的相处更和乐，那怎么样能够达到呢？就是要依教奉行啊，依什么教？依佛的教法，要去静置身心，静置身心，我们才能够这一个离种种的烦恼啊，然后跟别人可以有好好的一个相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我们静置身心，导师提示我们啊。还有两件事要做，一个就是弘扬正法，还有利己有情。那这三件事情呢，是让我们能够达到这个佛圆满菩提。哦，不是有些法友他想要修解脱道，要能够达到涅槃解脱的三个要素，就是要静止身心，要弘扬正法，要利己有情，然后才能够圆满这样的一个远大的目标。那最后呢，还是要表达一下对这一次参与所有这个活动的这些法友们，感谢大家的参与，让我们在说法的时候不会好像对虚空说了，就知道大家有在线上。那我们有一个影像，然后让我们在说法的时候比较有踏实感啊，那当然也很感谢所有的工作人员，从先前的这个筹备啊，还有这个串流啊，然后这个收集问题，把问题放到提问区等等，然后自己也参与这个问题的提问，啊，这种种过程都非常辛苦，还有事后的剪辑。都非常的感谢。那希望，所有参与这次盛会的诸位老师们，还有法友们，都能够六十吉祥，然后福慧增长。感谢大家。谢谢长慈法师的开示。现在请圆悟法师为大家开示。诸位讲师、诸位法师、诸位菩萨、佛友们，大家好。那如同前面几位老师们的说法，这时间真的过很快。那刚始夜市的时候，刊登法师也有提到，就是我们虽然没有是线上的课程啊，跟以前那种在实体上那个佛法度假的那种氛围感觉不太一样。那今年个人是有点忙碌的，所以我个人是觉得确实是如此。除了时间过得很快之外，有很多的事物必须要去处理分析呢，所以跟在实体上课大家共住啊，虽然共住的时候可能要彼此忍耐啊，包容彼此的这种习惯啊，如果我们在一个家庭或是自己一个空间啊习惯了，那过团体的生活啊，确实就是又是另外一种修行的一种体验。那虽然我们这次的课程啊，《佛慧随行书》里面的内容相对的比较容易，但是导师的说明是容易啊，但是在实践上你也可以从浅入深啊。就像我们负责的这个范围啊，念佛，当然你可以说从刚开始的称名念佛，
依着念佛而建立这个菩提愿啊，上求佛道，下化众生这样子的愿。除此之外，你念佛一样可以体证到诸法实相，所以达到所谓的实相念佛。那这个就不是一般的人，那就是圣者的阶位。那素食或是吃素啊，它虽然是长养慈悲，但是大乘法的慈悲是要达到所谓的无缘而大慈，那就是什么通达一切法无自性，才有办法平等的救度一切众生，这个才是最高尚的，或者是吃素所要达到的这个最终的这个，或者修行所要达到的这个次第，就是悲智融合的这个阶段。那诵经也是一样，或许一开始可能不太了解经文的意思，那对经文啊，就一直这样子的诵下去，意念下去。但是重点是要引身无漏智，断烦恼。所以这个每个法门由浅入深啊，如同导师，就是我们这一次啊所看导师的文字上面的描述是浅白的，但是在实践上你还是可以由浅到深啊。所以对我个人而言啊，我也是觉得读导师的书比读一些一般学者写的论文更有深刻的体验啊。毕竟它不是只是在啊文献上的分析，语言上的解析而已，它实际上就是带领我们在生活上去实践法，将法融入在我们的身心中，改善我们的身语的行为，改善观念。那最后呢，上次也有在课堂上提到我们福缘的大门的偈颂，前面就是什么吉人成佛，或者是因智心悲悲智的，那后面就是一般我们在出这个寺院的三门，它的如果你们有注意上面的那个文字是回头是岸，但是福缘的三门的那个要出三门口的四个字是皆大欢喜，希望大家在这次的法会共修入宝山都可以满个人的所愿，都能皆大欢喜。那以上，谢谢。谢谢圆悟法师，现在请冠藏法师为大家开示。诸位老师，诸位亲友，大家好。我应该是最好讲以上诸位老师所要说的都已经把我要说的说尽了。我刚才老师们都说到时间过得很快，又让我想起小时候听大人这样说的，就是小孩子是日子是一天一天的过的，要盼望一个过年哦，好久好久才来。那大人是一年一年的过。刚才常子老师说到一生一生一生很快就过了，所以可以加一个是一生一生的过了。学佛的人是一生一生很快。不过老师也常这样说嘛，也无常能够相续。那看到老师也说到，希望我们在这样的虽然时间无常当中，我们能够有所收获。既然能够相续，我想希望能够细水长流。每一次的佛法度假，其实只是一个充电的作用，或者是一个激发，暂时的激发。但是重要的，希望各位能够借助这样的激发，能够推动着大家，至少在接下来的一年过程当中，这样的电磁力啊、续航力还能够持续到下一次的佛法度假。我想在修行过程当中，每一次的法会当中，我们这个也是非常庄严的法会，在每一次的法会当中，我们只要深刻的、很突然的、非常明白一个道理，就我觉得就非常非常的欢喜了。因为上次我是开始我说希望大家收获满满的，法喜充满。但是满满的这一部分，我不是说各位要吸收很多很多的论题啦。当然我们在佛法度假当中，我们有很多很多的论题，我们去吸收它。但是我们在很多很多的论题当中，我们只要有一个能够明白一个道理的时候，我觉得就收获就满满。因为这个
结果久了之后，我们明白一个道理，他已经我们要我说非常清楚明白一个道理的时候，其实很多的枝节的，我们在学习过程当中，我们在这一次的研读的种种问题当中，一定你会非常明白一件事情，你一定把其他的相关的一些问题，你已经在这个地方解决掉，我们才有可能哦，明非常清楚的明白一件事情。好，希望我们大家就借着这样的一年，有这样的推动力，计划我们希望我们的修习的那个持续力能够更加强。好，就说到这里。谢谢观照法师，感恩所有的法师和讲师，也感恩大家的参与。相信大家都法喜充满，也都能福慧随行。那2024年应顺基金会佛法度假到此结束。